晚上的9点钟，欢迎您收看今天的2100看世界。不过在看世界之前，我们要先来看到台湾的天气状况了，因为是不是又有台风要来搅局了呢？我们最新来看到，以目前路径上面来看呢，这个范斯高呢，目前看起来并不会直扑台湾，但是对于东半部来说呢，相对影响也比较小；对于北部来说，则是影响比较大了。我们就来看到它什么时候可能会影响我们台湾呢？目前看起来，在明天周四的时候，还是受到了这个吹东北风的影响，再加上这个范斯高呢，它越来越靠近我们台湾，所以呢，在明天周四的时候，北部地区呢就会有一些短暂阵雨出现了。但是呢，这个时候西半部还影响不是太大。但是为什么在西半部明天一整天还是会有雨势呢？最主要都集中在山区，因为呢，它是属于在背风侧，所以在热力综影响之下，在午后的雷阵雨就会比较明显，甚至有可能是出现了局部大雨的状况。不过特别要提醒到了，因为明天是吹东北风的关系，所以呢，在背风侧的地方，特别像是在台中地区呢，有可能还会再飙到36度以上的高温。期间西半部包含在这个新北地区，然后还有在台中、新竹等等呢，都飙到了超过37度以上的高温。那么呢，至于到了明天晚上，可以发现到，北部地区甚至降到这种橘色以及红色等级了。因为呢，就是随着这个范斯高越来越靠近我们台湾，虽然说呢，目前看起来发布海警的几率相对还是比较低的，但是因为它在整个季风槽里面，所以它外围环流扫进来的水汽，对于北部从明天晚上开始影响就会比较剧烈了。明天晚上开始呢，北部地区整个在中部以北地方呢，有可能是来到这个局部大雨等级。那么西半部呢，因为随着它逐渐的再往北走一点呢，整个外围环流扫进来，也会对于南部带来一些雨势，所以影响最剧烈的时候，就是从明天晚上一路到礼拜五一整天了。那么至于在周末呢，因为又有受到了这个726罢免的影响，很多人都想问说，当天会不会下雨啊？目前看起来，这个范斯高台风呢，影响我们台湾最剧烈的时候，就是在周四晚上到周五这一段期间，尤其在基隆北海岸还有北部地区会出现局部大雨。那么在整个西半部地区呢，则是会有一些短暂雨出现。但是呢，受到整个低压带影响，即便范斯高在礼拜六就逐渐远离了，但是礼拜六这一天，北部地区的整个降雨会逐渐的趋缓。但是呢，它还是会受到这个午后雷阵雨的影响，可能会有一些局部降雨，但是主要就是集中在午后。偏偏呢，我们看到，即便这个台风远离了，但是因为到时候南部地区就会变成迎风面了，所以整天来说都可能会出现局部大雨的状况。也提醒观众朋友，礼拜六、礼拜天，特别是在中南部地区呢，外出记得要携带雨具。而接着到下周一到下周三呢，一路都是受到了低压带的影响。至于呢，不只是范斯高，其实呢，整个在西北太平洋上面来说，真的是相当的热闹。我们先来看到呢，这个是范斯高台风，那么呢，另外在这个 TD11W 呢，有可能很快速的在今天晚上或是明天上半天就会转为新的台风了，它叫做竹节草台风。那么呢，目前看起来它的路径上面也并不会直扑台湾，而是会穿过了这个菲律宾之后，往我们台湾的东部海域来走。但是因为呢，它这个生成的时间和我们这个范斯高台风呢，有可能两个会有产生相互的作用。虽然目前看起来他们的这个台风的这个几率呢，相对来说呢，他们的强度都是比较小的，但是相互的牵制之下呢，会如何影响台湾，或者是路径上面会不会有一些偏移呢？我们这2天都要持续的关注。另外就是看到这个98W 呢，也有可能在未来2到3天也会生成为台风，但是以目前路径上来看，它应该会直接往北走，对于台湾影响相对比较小。不过我们还是不能够轻忽范斯高它所带来的影响。接着我们就来看这一篇报道。原先在菲律宾东方海面的热带性低气压，已经在今天早上的8点形成今年第7号台风范斯高。微怕走没多久，范斯高就来，不过受到垂直风切的限制，强度不被看好，是发展较弱的轻台。在25号的深夜到26号的时候，它的强度有机会在逐渐的减弱。气象粉专台湾台风论坛分析，各国路径预估大方向相同，都是通过台湾东侧海面进入北部海面，不过与台湾的距离较有出入，但共同点都是周四、周五距离台湾最近，还有强度较弱。受到台风外围云系的影响，它会带来一些比较偏北到东北风的情形，因此在24号的下半天到25号这段时间，
北部地区它下雨的情况相对来说是会比较明显。周3到周4清晨，嘉义以南要注意局部大雨；最靠近的周4、周5则是北海岸、北部地区以及各山区也会有局部大雨。一直到周6、周日，西半部的天气仍然不稳定，其他地区也可能会出现午后雷雨。中午过后，午后雷阵雨的情形也会比较大，会发生在中南部地区，请大家稍微注意一下在天气上面的变化。专家预估，最快24号发布海警，也因为系统范围宽广，还是会带给北台湾明显降雨。另外，还有一个热带系统在关岛北方海面发展较强，本周将沉台。气象专家贾欣欣在点出，菲律宾吕宋岛东北方也有一个热带扰动，恐怕会形成3台共舞。TVBS 新闻综合报道。台湾为期10天的汉光演习是已经结束了，而当时呢 ，CNN 也全程派了记者来跟拍哦。特别是这一次呢，我们首度是在首都的闹区还举办了城镇的韧性演练，而且呢 ，CNN 他们也接访了我们台湾民众，也问到说，如果真的开战的话，觉得川普会帮忙吗？但是普遍都认为是否定的。We just got this presidential alert. It says missile attack. Seek immediate shelter. 从听见警报声响起到收到国家级简讯 This busy street in the middle of a workday, totally empty, except for the police making sure that people are not out on the sidewalks. CNN 驻台湾记者 Will Ripley 亲眼见证台湾史上最长的汉光演习。Taiwan holds military drills every year, but this year, they're twice as long, largely unscripted, and for the first time in a long time, happening in crowded, everyday spaces. 对台湾已相当熟悉的 CNN 记者，也是头一回在捷运闹区看见全副武装的士兵穿梭。Go! Welcome to Taiwan in 2025, where military police hold midnight drills on the subway, as folks watch from the soybean milk shop next door. 报道中除了关注演习中特别展示的海马斯多管火箭和爱国者系统等美制武器，外媒最好奇的还是这场演习，台湾人自己怎么看？ Do you think the government, by putting the drills so close to everyday people, is trying to prepare Taiwanese for the possibility of a war with China soon? We need to let the citizens know about the possibility of war and prepare them for it, he says. 有退伍军人认为这能提升全民防卫意识以及提前做好准备，但也有民众坦言对川普不放心。What do you think President Trump would do if Taiwan were attacked? Me personally think that Trump will only do things that will benefit himself. Once he got a deal with China that is more appealing, then he might just abandon us. 在全球地缘局势升温的同时，台湾议题也与世界息息相关。藉由这场演习，也让外媒看到，身为民主阵营的台湾是否有坚强意志守住最后防线。《新闻》综合报道。除了演习，其实平时的军事的预算更要是好好拿捏了。国防部预计呢，将会在立法院下个会期要提出了军事特别预算，原本是规划5000亿，但是呢，现在传出要提高到9000亿。对此，国防部表示还没有做最终的定案。另外呢，民众党主席黄国昌则是踢爆了，有国策顾问是介入了100亿元的国防采购案。国防部表示，确实在6月已经接获。目前已经撤除了评选结果。海军陆用型歼侦无人机趁着总统视察汉光期间首度曝光，而现在国防部要增加不对称战力，军备局透过政府采购网开了单子，没有正式名称，仅用甲乙丙丁戊来称呼，种类距离要求都不同，但数量超可观，2年内要买48750架无人机，可能也牵动到国军组织的重大变革，人员的编制要到位，那装备也要跟着到位，要展现捍卫国土决心，最直接的就是增加国防预算。2025年度国防预算编列为6470亿元，占 GDP 的2.4%。之前总统喊出将编特别预算，拼达到 GDP 的3%以上。原本传出达5000亿元的规模，现在传出将大幅增加到9000亿元，破历史新高。军方表示，全案分配项目和额度仍在讨论中，尚未定案。蓝营认为是端给美国看的关税谈判筹码。你把它放在公务预算，那可以用常态的我们的预算的编列，而且它也符合我们的财政纪律，全部把它塞到特别预算里面，它
一样的，它就是再留子孙。翻开国防部执行中的特别预算，新式战机采购和海空战力提升计划都是2000多亿元，再加上近期通过的国土安全韧性1150亿元，都是这2年要完成的。你如果因为这样，然后就直接占用了国防的某一部分的预算，那么你可能就会排挤到其他，包括我们国军同袍的相关的福利，还有他们的后续所需要的这些预算等等。在民众党主席黄国昌23号透过脸书质疑国策顾问陈国清经营的彩星实业取得100亿国军服装攻受战微商经营案的标案，不过该案的评审前经济部官员洪松辉事后竟然成了彩星实业的独立董事，痛批绿营权贵官商勾结。国防部回应6月获知此情后，立即暂停采购签约程序，撤销原评选结果，将依法重新办理采购作业。TVBS 新闻董刘婷婷台报道。好，我们要先谢谢在留言区的 Sway， 他刚抖内他说今天穿蓝色真的很好看，确实我自己也蛮喜欢蓝色的外套，谢谢 Sway 的抖内哦。好，接着我们到我们的新闻内容，首先要是来看到呢，日本是不是要政坛出现了大动荡呢？因为传出在这个参议院选举中失利之后，党内就不停的传出要石破茂下台负责，甚至还有这个呼声最高的是高市早苗有可能会接任首相的位置，但是呢，石破茂亲自出来说，这一些都是假消息，他并没有要下台。其中之一呢，就是因为他认为跟美国的谈判目前还没有最终的结论。那么我们就来看到最新，其实在今天台湾时间清晨的时候，川普就最新宣布了，已经跟日本这边谈好了，还单方面说，目前我们要把关税调降到对于日本是15%。同时呢，日本这边也说会对我们美国来做进一步的投资，而且呢是高达5500亿美元。那么呢，川普的这个幕僚他们也抛出了一张照片，这个照片其实是黑白色的，而且呢里头就会看到日本的谈判的官员，还有川普是亲自也坐在了谈判桌上。而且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透过照片里头，川普他似乎是有亲自用手改了对于双方的投资金额。原本我们看到这个利润是55分，但是最终呢，这个出来的结果却是美国是9的比例，而日本是只有1而已。那么石破茂讲到了后续呢，还会针对这个谈判的内容，不排除要亲自飞往美国跟川普这边来面对面谈。不过不论如何呢，川普这个15%的关税消息一出之后，让日股今天是大涨了1396点，这个涨幅是达到了3.51%，也让日经指数时隔1年再度站上了41000点，甚至呢，包含在车类股呢表现是今天最佳的。既存の税率を含め 15% することで合意をいたしました。美日对等关税、汽车关税都降到15%，历经8轮谈判，日本几乎让光所有条件。世界に先駆け、数量制限のない。日本对美国开放汽车100米市场，还将对美国投资5500亿美元。但从白宫幕僚抛出的照片上来看，川普亲自上阵，桌上手板最初数字是写着4000亿美元，被川普手写划掉改成5000亿，最后拍板5500亿，分润比例也从每日55分改成9比1。私は株を今やってて、トヨタの株とかホンダの株を持ってるので。とっても嬉しいです。日本被大割肉，但投资市场还是乐见税率降低。日股涨幅超过3.5个百分点，以1396点作收。日经指数时隔1年再度站上41000点大关。汽车类股更是一飞冲天，丰田股价飙涨近15个百分点，马自达股价还一度涨停。日本每日新闻独家报道，石破茂最快将在8月底请辞首相，但他否认下台传闻，还罕见与麻生太郎、菅义伟和岸田文雄等前首相4人齐聚会面，似乎想寻求保住大位。但日本媒体已经在猜测可能接任人选。根据民调显示，高市早苗最被看好接班，而石破茂的支持度也掉到22%，是上任以来最差。정부가
오는 25일 한미 간 2+2 통상협의 일정을 공식화했습니다. 眼看其他国家一一妥协，南韩代表团赴美谈判前，政府已经画下谈判底线，绝不会将稻米和牛肉当作谈判筹码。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川普这一口气公布，不只是对于日本的对等关税，同样公布的还有对于印尼以及菲律宾，而且都是大幅调降了。这些消息一释出之后呢，雅股就受到激励了。刚刚我们就有讲到，日经指数表现相当的不错，大幅涨了超过3%。那么至于台股呢，昨天重挫之后，今天同样是反弹，这也显示了利空消化是相当的快速。只是川普一口气公布了这么多国家，偏偏我们台湾的关税最终都还没有拍板定案，谈判结果到底如何，至今仍然是谜哦。那么呢，这也导致了国际资金的关注增添了不确定性。但是也有专家讲到，如果说后续我们谈判的数字是相当的不错的话，也不排除台股有望会挑战24000点的新高纪录。只是说到底有没有可能跟日本一样是大幅的下降，甚至是更低呢？专家认为这可能性还是有的，只是有可能会跟日本一样要付出不少的代价。不到1个月，美国对日本的关税出现了转变，现在降到只剩下15% 左右。那么台湾呢，至今都还没揭牌，也引起了市场忧虑。川普和日本达成史上最大协议，日本要对美国投资5500亿美元，就连最保护的汽车、稻米等市场也全面开放，让网友大喊终究跪下去。要是台湾维持32%，就真的玩完了。你要买很多的这个美国的这个能源啊、农产品啊，还有它的相关制品啊，我们没有松手的话，那基本上很难去取得像日本一样的税率。要和日本一样达到15%，专家说要付出的代价不小，不只要买农产品、开放汽车市场，更对上半年衰退的橡胶、汽车、油电、营造建材等都有冲击。而从川普目前公布的国家税率来看，日本关税15%，韩国25%，对台湾最有压力。菲律宾、印尼19%，虽然跟台湾产业属于上下游，但台商也得有所因应。汽车关税啦，那或者说美猪美牛啦，或者说进口稻米啊，以目前的氛围来看的话，这个大概非常挑战。而中经院院长连贤明先前预估台湾税率最终落在15到20%，也在发文指出，谈判结果是川普说了算，不用再呛政府盖牌。但就在日本15% 关税这天，雅股走阳，台股也跟着回神，开盘23063点，随后上涨超过300点，台积电盘中更涨15块到1145元。6月份的出口订单是出现了年增率大幅度的增加，科技跟 AI 相关的这些产品出货的一个状况，其实是非常的热络。关税对股市影响钝化，但利空还没完全落地，多少都还有冲击。TVBS 新闻中的荣章慧先台报道。好，在留言区我要谢谢阿豪，他说这个翱翔天空的蓝，他帮某人抖内，顺便凑700元送给主播 Lucky 7， 真的很谢谢你哦。看来大家都蛮喜欢我穿蓝色的，确实我自己真的也蛮喜欢这个颜色的。好，接续我们来看到回归到我们的新闻内容了。我们来看到川普他其实不止忙的是关税，他在国内呢甚至还翻出了旧案，他最新指控了前总统奥巴马当年曾经亲自签署的文件是根本授权了情报单位来制作虚假的情报。这个情报内容呢，川普说就是在诬陷他跟俄罗斯私下的勾结，甚至呢相关的内容也被这个前民主党众议员，也就是现任的情报总监，已经向司法部来递交多份的解密文件了。而且这里头疑似就是在揭露，要证实说是由奥巴马的政府高层来做主导的。川普更直接说，他根本就是直接抓到了实锤了，也就是他手上握有证据哦。而且川普还说，当年呢这一些文件全部都被作为是绝密件，但是现在呢一一都要被他破解。这消息一出呢，当然在美国的政坛上面也掀起讨论了。那么现在众议院的议长 Mike Johnson 他就说了，不排除会传唤前总统奥巴马亲自到国会做
作证，而且如果真的查证属实的话，也要进一步来进行调查。但是奥巴马的发言人当然就驳斥了这一些说法。他说呢，当年这个俄罗斯干预大选的结论，其实早就已经被广泛接受了，根本驳斥川普的这些一一指控。不过呢，现在川普在国内呢，不只是有这些政治盘算，其实呢，他的政府相关尊节政策也害了全球不少的人，因为光是在阿富汗这个地方呢，就有400多所地区诊所是关闭。CNN 的记者就实际目睹到了这些孩童因为营养不良而医疗缺乏。This is the only clinic in this area, and now it's gone. 美国国际开发总署在川普与马斯克关系良好期间被大刀阔斧裁撤，11000多公里外的阿富汗这个小村，原来的美元诊所随之关闭。这之后，当地至少7个孕妇在家分娩时死亡。这样的诊所全阿富汗有400多个。CNN 记者来到遥远的地区医院，因为病患暴增，保温箱中挤了3个婴孩。脑膜炎又营养不良的1岁孩童穆罕默德千里迢迢赶到公立医院时，情况已经恶化。CNN 记者正在访问穆罕默德的祖母时，孩子突然没了呼吸。孩子似乎用上生命等待，要在摄影镜头前控诉。然后孩子母亲被叫进病房，祖孙3人现在又只剩下母女2人了。穆罕默德被包成小小一个白布包裹，长途跋涉后依然失去心爱的孩子，阿富汗母亲的哭声让 CNN 记者都落泪。This is just one family of so many thousands of families. 从带头删预算的共和党议员到国务卿卢比欧在听证会上的答案，都让人感叹，美国华府似乎是世界上离苦难最遥远的地方。Has anyone in the world died because of what Elon Musk did? Listen, yes or no, reclaiming my time. If you won't answer, that's a loud answer. No one has died because of USA. 打着让美国再次伟大的旗号，川普政府宣布第3度退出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上一次也是他任内，由于1990年老布希政府时期通过的法案，禁止向接纳巴勒斯坦为正式成员的联合国机构注资。美国自2011年 UNESCO 接纳巴勒斯坦后，就停止缴纳会费。Continued involvement in UNESCO is not in the national interest of the United States. 这次退出，外界推估同样是因为停以反巴，但省钱也是重要原因。美国无需再偿还积欠的数亿美元会费，却可能严重影响 UNESCO 在全球保护世界遗产、推动科学研究与教育等的重要工作。不过，对于美国国会山庄来说，这些都不是最重要的事。而是保护川普总统立于不败之地。众议院议长强生不惜放大决，宣布休会，避免让川普尴尬的提案通过。He doesn't want to embarrass the members of his own caucus, and he knows that the resolution would pass. I mean, the reality is we have 11 Republicans. 让美国众议院议长强生难做人，甚至公开谴责的是共和党众议员马西。他跟民主党人一起提案，要求强制表决，公开川普与银媒爱普斯坦案件相关的资料。川普曾称，爱普斯坦这位为亿万富翁们管理投资的金融顾问是了不起的家伙，交情深厚多年。但爱普斯坦后来被揭发参与大规模性贩运、诱拐、性侵未成年少女。I think that was the admonition of our speaker in there was to sort of stick your head in the sand. 爱普斯坦2019年入狱后不久轻生，美国司法部计划近日传唤他生前的正牌女友马克斯维尔。许多人担心这位英国传媒千金作证会供出对川普不利的细节，因此要求川普政府提前公布相关文件的，包括不少共和党人，甚至有过去的铁杆川粉乔治亚州众议员葛林。They don't want things covered up, especially when it comes to the most well-known convicted pedophile in modern day history. 自己揭露在策略上比被爆料来的可控，但川普坚持不认，不仅宣称他已与爱普斯坦断联多年，还扯到通俄门事件。And I would say that, you know, these files were made up by Comey, they were made up by Obama, they were made up by the Biden, you know, we went through years of that with the Russia hoax. 川普尽力带风向，要把爱普斯坦事件与通俄门类比，一律诠释成政敌对他的抹黑。
嘴硬1周后，再用全知视角提通俄门，指控奥巴马叛国。President Obama, it was his concept, his idea, but he also got it from crooked Hillary Clinton. 但美国大众想听的不是通俄门。躺着也中枪的奥巴马透过办公室发言人表示，这些指控荒谬可笑，只是川普转移群众注意力的无力尝试。TVBS 新闻综合报道。世界卫生组织驻加萨人员的宿舍还有仓库遭到以色列的军队袭击，这也导致了这些物资根本就没有办法及时送入。所以现在世卫呢也强烈谴责了以色列的军队根本就是在阻碍人道主义的工作，甚至在当地也因为缺乏物资，像是联合国人员还有记者都纷纷饿到昏倒。爆炸声划破夜空，火光闪烁，建筑外枪声大作，人们吓得躲在房间一角。世界卫生组织位于加萨的员工宿舍，最近3度遭遇空袭和攻击。Israeli military moved into the premises. They ordered women and children to leave on foot. Then they sort of interrogated, stripped, handcuffed male. 世卫在迪尔巴拉的主要仓库也遭遇弹袭，仓库内部起火，加萨民众趁机闯入，将世卫剩余的物资一扫而空。Whatever we had there in terms of medical supplies is now gone, and we cannot channel it to existing health facilities, and we are unable to bring new supplies in. 不止医疗援助断炊，严重饥荒是另一个灾难。就连联合国的工作人员、医护和记者也正面临饥饿极限。Gaza has become hell on earth, and no place is safe. Doctors, nurses, journalists, humanitarians are hungry. 自5月底以来，加萨已有超过上千人被活活饿死。There is nothing left. It's now 145 days without any supplies. 而在拉法动物园里，还有另一群生命也悄悄死去。باستثناء بعض الحيوانات اللي أنا أخذتها معاي من الحديقة أو اللي قدرت أطلعها. 从人到动物无一幸免，国际社会痛批以色列提供援助的模式危险且羞辱。超过20国发布联合声明，呼吁立即结束加萨战争。TVBS 新闻综合报道。北韩积极打造新型驱逐舰，而且最新的第3艘5000吨叫做崔贤级驱逐舰，已经是正式开工建造了，而且预计在明年10月就能下水。工人们整齐列队，洪亮的喊声响彻云霄。北韩在南浦造船厂举行员工动员大会，正式启动第3艘崔贤级驱逐舰建造工程，目标在416天内，也就是明年的10月10号完成第3艘崔贤级驱逐舰。今年北韩已经有2艘崔贤级驱逐舰下水，5月份2.0版本的江建号在青津造船厂举行下水典礼时，却发生失衡意外，船体侧翻受损。 진수 과정에 미숙한 지휘와 조작상 보조위로 인하여 대차 이동의 평행성을 보장하지 못한 결과 한미 부분의 진수 썰매가 먼저 리탈되어 좌주되고 当时一度让北韩最高领导人金正恩大为震怒，所幸北韩紧急修复，江建号成功在6月中旬重新下水。崔贤级驱逐舰是北韩最新的海军重型战舰。 第1艘崔贤号在2024年初动工，只用了短短400多天就顺利下水。最近，北韩与俄罗斯关系愈发紧密，北韩也罕见展开美女外交，派出全女团的外交官前往俄罗斯访问。 정부는 한반도 긴장 완화와 남북 관계 개선을 목표로 대북 정책을 수립 추진하고 있으며 이 과정에서 다양한 방안을 검토하고 있습니다. 南韩总统李在明也致力于修复与北韩关系，目前正考虑开放南韩民众以个人名义赴北韩旅游。TVBS 新闻综合报道。 好，又到了我们每周3的日韩酷东西。我们今天同样请到我们的 T 台许光汉一杰来到现场，一杰晚安。耀庆晚安。
好，一杰今天想要聊一聊的是这个《鬼灭》嘛。那么呢，自在日本有最新的动漫电影了。我想问你说，你自己最喜欢里头什么角色啊？其实我跟大家不一样哦，因为大家可能会喜欢这个灶门炭治郎是主角嘛，但其实我个人呢是比较喜欢反派角色哦。但是这个，因为它这个电影呢是在台湾的8月才会上映，所以我个人是一定会去看。好，一杰，那所以想问一下说，这里头的最新的电影会有什么特别的卖点吗？赶快把时间交给你。好，谢谢佑轩哦。其实呢，这一次这个《鬼灭之刃》的无限城篇，它真的是可以用现象级来形容，真的是不太需要我再锦上添花了啦。我们先请导播帮我们进一段最新的广告。東口東南口中央東口ここは無限城やここでしか聞けない鬼滅の刃も Spotify。好，我们刚刚看到那段广告其实是日本的 Spotify 还有《鬼灭之刃》他们一起合作推出的这个宣传片。好，那因为没有日文字幕，我先帮大家讲一下这个大意就是有一位妈妈她要去东京的新宿站跟她的女儿会合，结果这个东京新宿站根本是大型迷宫，宛如这鬼灭的无限城啦。所以呢，她最后这个找了好久，终于好险是有跟女儿一起会合。不过呢，这个广告很有创意大家不知道觉得这个东京的新宿站跟台北车站哪一个难度比较高呢？好，我们待会再一起来讨论哦。其实这一次这个《鬼灭之刃》的无限城篇呢，它是第一部曲在4天之内，它就已经破了80亿日元的票房真的是非常厉害。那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次破了这个80亿日元的票房的成绩，它的概念是什么呢？我帮大家讲解一下像是上一部这《鬼灭》的无限列车篇，它是花9天达到80亿日元。那今年有一个这个柯南的剧场版独眼的残像，它是花15天达到日元80亿。好，再来是去年柯南剧场版100万美元的五人星是花了17天。好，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鬼灭之刃》无限城篇的第一部曲4天就破80亿票房，真的是非常厉害。那日本是在7月18号上映，台湾的话要等到8月，所以大家可以再稍微期待一下。好，所以这一次呢，其实这个无限城篇它也是时间还蛮刚好的，因为上个礼拜一刚好是日本的国定假日，就是海之日，所以这个周休连3天让日本的《鬼灭之刃》影城是场场爆满。我们可以看到有网友就在网络上分享啦，说这个爆米花完售啦，制冰机闹罢工啦，反正基本上就是要什么没什么啦，但大家还是会看。特别是呢，还有网友分享说，这个因为《鬼灭之刃》看不到，所以他干脆去看别的电影导致别的电影的票房也跟着水涨船高。特别是呢，我们看到在埼玉县这边其实官方很特别他们有跟这个《鬼灭之刃》一起来合作，在今年5月的时候，它其实就打造这个稻田艺术，那当然主角就是我们的灶门炭治郎啦。那如果观众朋友，如果您最近有刚好去埼玉县的话，也不妨去朝圣一下。那我想先问一下观众朋友说，你最近就是下个月会去看《鬼灭之刃》的剧场版吗？因为我个人是会啦，但是不知道几刷就是啦。我们先看一下网友的留言好，大家就说这个。北车真的是也很难走大家会在北车迷路吗？好，其实这个看起来这个鬼灭之刃的无限城篇真的是非常的吸睛。好，那除了最近鬼灭之刃的无限城篇它是现象级的之外呢，其实在南韩这边最近也有一部动画也是现象级的大家不知道看了没有？是这个 K-pop 的猎魔女团，它有多厉害呢？因为最近南韩的偶像，不管是男偶像、女 idol， 全部人都在 cover， 都在翻唱。我们先来看一下。好，我们刚刚看到的就是这个妈妈木的宋乐，还有这个男偶像元虎呢，他们是翻唱跟 cover 里面的主题曲，一首歌是叫 Golden。好，那元虎跳的是那个 Soda Pop。那这首大家应该最近滑 IG 啊、滑 Threads 啊，大家一定都会看到。那我知道我歌技不好啦，5技也不佳，所以不会来伤害大家的眼睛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K-pop 猎魔女团真的是很厉害因为它的 OST 打败了《冰雪奇缘》。怎么说呢？因为这个我们刚刚听到的那一首 Golden 呢，它其实最
近是在这个 Billboard 它的成绩是第4名。上一部这么厉害的动画的 OST 就是这个《冰雪奇缘》啊，它当时的 Let It Go 其实是第5名哦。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 K-pop 猎魔女团不只是韩国人很疯，现在是全球现象级的热潮。那它为什么会这么疯呢？其实有人就分析说，它的必胜方程式主要是来自它的导演是一位韩裔美籍的导演。那他对于这个整个故事的架构啊，然后细节都很讲究。那我们知道这个动画要卖座啊，第一个是故事要讲好嘛，那第二个就是它的细节一定要很考究。其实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他的故事大纲是在讲说，这个3人女团，她其实虽然是偶像女团，但他们其实是一个猎魔人，叫做 Huntress。那他们的反派是谁呢？就是这个 Saja Boys。他们表面上、台面上是这个偶像男团，但私底下其实也是恶魔啦。所以简单来说，就是他们要用歌声来驱魔。可以这样子解释。好，那其实里面有哪些这个韩式元素呢？其实包括像是女生她们佩戴的这个，就是韩国的传统吊饰，叫做 Norige。那 Norige 呢，它其实是主要以前是绑在那个女生韩服的腰带上啊，据说就是有祈福的作用。那甚至连女生她们拿的武器啊，比方说4银剑啦、弯刀啦、神刃啦等等，其实这些在古早的时候也是主要是用来驱魔作用的武器。那男子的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Saja Boys， 其实 Saja 呢在韩文是狮子的意思，但它有另一个意思叫做使者所以我们就知道他们表面上虽然是这个男子偶像团体但实际上就是阴间使者啦。那里面的反派也很特别也是跟韩国有关，像是这个多可比啦、水怪。好，那多可比的话，大家其实可以想象成就是妖怪啦，就是这个도깨비。那도깨비呢，其实也是韩剧那个鬼怪的韩文，所以大家就可以想象一下，他们是有这个人形模样的这样子的妖怪。好，另外是这个韩式的饮食呢，也在里面也很发达像是有紫菜饭卷啦、虾味鲜啦，甚至还有一个小小的细节，我觉得很有趣因为里面有一幕是一个女主角她不舒服的时候，然后她就说她想要吃汤饭。好，其实韩国人确实他们不舒服的时候都会想要吃热腾腾的汤饭来缓解自己的不适所以这个可以看到它满满的细节，果然会成功不是没有原因。那大家觉得这个 K-pop 猎魔女团里面哪一首歌最洗脑呢？我来看一下留言大家不晓得有没有看这一部剧。好，大家就说这 K-pop 女团很厉害这个还有人说 TVBS 的气象天团可以出道确实这个 TVBS 的气象团队这个男帅女美确实好像可以组成一个团体怡杰，下一次我们就是希望下礼拜可以看到你带来一首 Soda Pop， 然后也有人在敲碗，是不是抖肩舞你要先学起来了呢？OK， 没问题，我这个礼拜回去苦练一下，好了，没问题。好，那我们接着来看一下其实日韩呢最近他们天气都很热，尤其是南韩，我们知道他们最近有这个洪灾嘛。那洪灾之后呢，天气就开始慢慢变热啦。所以呢，现在日韩的民众他们都流行吃这个鳗鱼来食补。好，我们先看一下日本这个日本在这个夏天的时候会用鳗鱼来食补来消暑。好，为什么呢？因为是在这个土用丑日的时候，传说日本人吃鳗鱼它可以补充体力，所以其实很多人他们会选择在夏天来吃鳗鱼。但是呢，因为这个鳗鱼是一个土用丑日是食补是一个传统嘛，所以过往呢，其实在这个时候鳗鱼的价格都会往上飙。但是今年不太一样因为今年呢，其实鳗鱼跟鳗鱼苗的产量是很丰收的，所以导致今年的价格没有过去想象中的那么漫天喊价。不过为什么它的价格看起来还是没有掉很多呢？主要是因为我们现在日本吃到的鳗鱼大部分可能是来自中国大陆，那也有一部分呢是去年的鳗苗它采收了之后，然后开始慢慢养殖的，所以今年吃到的鳗鱼可能是去年鳗鱼苗长大的那今年因为鳗鱼苗丰收嘛，所以它补来之后，再慢慢的开始这个养殖之后，预计今年秋天，也许就可以吃到比较便宜的鳗鱼饭了。好，不过我们讲到这个鳗鱼饭再来看看南韩。其实南韩人也会吃鳗鱼来食补但是你知道在南韩的釜山这边有一个芒鳗很出名吗？不过我先提醒你其实芒鳗并不是鳗鱼它的长相呢，我形容一下，因为它实在是有点可怕啦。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比较大型的蚯蚓。然后在海里面这样子，所以你光是想象这个蚯蚓呢，就知道这个芒鳗，它应该是卖相不是很好。那我来讲一下这个为什么在釜山芒鳗很有名其实芒鳗呢，它是一种没有脊椎的无脊椎动物啦。那因为它的视线已经退化了，所以它平时只能用这个嗅觉来找寻食物。那早期的时候呢，因为它的芒鳗，你可以想象黑黑长长的，然后还没有眼睛，所以它的卖相不佳，甚至连日本人这么爱吃鳗鱼的日本人，他们其实当时候也不敢吃不过很特别。
业，因为釜山的芒鳗呢，它的皮其实是很有经济价值的，所以当时候这个南韩人呢，他们会把釜山的芒鳗外销到日本做成像是皮革啦、皮鞋啦等等，而且价格都还挺高的。那去皮后的这些芒鳗呢，它就回到了韩国这边。那因为早期我们知道韩国的生活很困苦嘛，所以当时候在早期在釜山这边呢，他们就把芒鳗涂上辣酱，然后再去烤一烤，就能够来补充蛋白质了。那最后是在釜山的基章这边，现在就出现了芒鳗一条街。所以如果观众朋友，如果您有去釜山的话，也不妨去尝鲜一下。不过我要警告一下这个釜山的芒鳗，它视觉上真的是挺恐怖的，因为在釜山那边如果你要吃的话，它会把活的芒鳗放上去之后，然后用火烤的方式，会让它这边跳来跳去，所以这个视觉上有时候还挺恐怖的。但是口感上，它吃起来其实还蛮像鸡肉的，所以也是蛮美味的。那如果你有去的话，也不妨去体验一下。那目前的话，这个我们来看一下大家这个对芒鳗的有没有什么相关的想法？有人说是巨大化的蚯蚓，确实，这我过去吃的经验也觉得，它视觉上还蛮冲击的，但是口感还不错啦。尤其最近这个台北的这个肥前屋，这个鳗鱼饭好像也关闭了嘛。这个如果大家有机会的话，也不妨去韩国来挑战一下。好，那以上就是今天的日韩酷东西的第4集了。不知不觉，已经1个月了，而且每次最后都是用食物来收场因为我本身是一个食货啦，那也推荐给佑轩，希望你有机会也可以去尝试一下。不过以前下次在这个时段可能要注意一下，要不然越讲我会肚子越饿。真的，每次讲鳗鱼，然后刚刚有很多人讲说，酱汁才是最主要的灵魂啦。然后也有人说芒鳗感觉是黏黏的，吃起来会不会怪怪的这样子？好，我们今天真的非常谢谢怡姐所带来这个日韩酷东西。下礼拜同一时间，也希望大家可以继续关注我们这个日韩酷东西的新单元。谢谢怡姐。好，谢谢佑轩。好，接着回到我们的新闻内容，我们持续要来看到的是演艺圈的话题艺人吴珊如呢，她也就是吴宗宪的女儿，代班了小 S 的节目《小姐不熙娣》。不过呢，传出2个人因为在报名金钟奖，双方是有重叠到，也爆发了冲突。而吴宗宪疑似是替女儿抱不平，甚至还批评小 S 说她没家教。但是对此，吴宗宪今天再度开了直播，他说绝对没有批评小 S。还说2个人早已断联，狂骂徐家姐妹，让小 S 跟吴珊如间的矛盾升到最高点。是你们讲的，我哪有骂？有存档下来，准备告你。什么事情又让吴宗宪气到开直播，还向周刊喊告？我们家的孩子跟他们也就不往来的啦，这样懂那意思吗？这叫做家教。就是先前到对岸开抖音直播，被爆骂大小 S 没家教、坏蛋等等言论，甚至背后还跟金钟奖报名有关。传说吴珊如代班主持小 S 节目，制作人 B2 顾及吴宗宪面子，把小 S 跟吴珊如绑在一起报名，令小 S 不满，吴宗宪才为女儿出头骂人。某一个环节，人家就在问大小 S， 然后就在问汪小菲，然后我就告诉他们那一个情况，我骂的人是黄子佼，而且嘴巴讲得清清楚楚。黄子佼这个人，他搞很多的事情，然后因为这个人，所以我跟他周边相关的人永远都不往来。解释当时炮口对象的是黄子佼，因为10多年前早就听闻恶行，也因此他跟大小 S 私下从没联系，自己也没有小 S 的电话。他们在当时，我刚已经讲了10几年前，因为他们就交往中嘛，我也没有讲过一句话。还有一说是他跟徐家的恩怨与陈孝萱有关，吴宗宪这回也难得松口，称与陈孝萱交往时女方有婚姻，惊呆网友。金钟奖争议，吴宗宪则说 Sandy 集数少就不列在内，但双方没交情，总有友情。小 S 对此则说不回应。TVBS 新闻范轩宏庭台报道。好，在留言区要谢谢 Lucas 的抖内哦，他说，刚刚星辰记事说到佑轩主播怎么越来越美，怎么办？念这个又有一点小害羞了。谢谢你的抖内150元，今天晚上真的是谢谢大家的支持，也希望您持续来收看我们的2100的看世界的直播，但是22同样希望大家不要离线哦，继续陪我到2300结束。好，我们继续回到我们的新闻内容啦。刚刚我们有看到这个 Sandy 代班嘛，但
但是他代班却也带出问题了，因为呢，他竟然在节目当中的其中一集是狂踩了大陆男星刘宇宁的头像，而这个行为连爸爸吴宗宪都看不下去，直呼实在是不妥。今天 Sandy 就发文道歉。哎，派，我今天终于知道我为什么那么胖了。为什么？我们早就答应好久了。因为一句玩笑话，就对着大陆男星刘宇宁头像又踩又踏，鞋跟还直接刺穿纸板，擦到眉心了！不行，这个是宇宁。起因是派翠克被说撞脸刘宇宁，节目组就用他的头像代替，而派翠克的玩笑让 Sandy 不满，就一脚踩在刘宇宁头像上。虽然是综艺效果，但也被说实在太超过，就连吴宗宪也发声，是确实不妥，对不对？因为我也喜欢刘宇宁啊，那我们看了就会很不爽啊。但是这综艺梗，我也跟他们讲，我跟 Sandy 讲说这什么烂梗。23号 ，Sandy 也在 IG 发文表示感到非常抱歉，节目中举动并非本意，对刘宇宁完全没有恶意，在综艺表达的拿捏上失了分寸，未来将更审慎的发言，也向所有受到影响的朋友们说声对不起。闹出争议，且日前还传出小姐不惜地已经报名金钟最佳主持，除了小 S 与派翠克，就连 Sandy 也在内。我手上现在还有另外2个节目，一个当然主要是代班那个不惜地的部分，这个就是看 B2哥的决定。因为他别的节目啊，对啊，那因为他这个没有报的原因是 Me Too， 就是他们的 producer 制作人说他4月以前的集数太少了。不过制作方对此表示，小 S 其实也同意 Sandy 一起挂名，没想到这一代班衍生出更多争议，也让大家始料未及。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大陆民众很喜欢吃烧烤，不只是带来庞大的商机，现在竟然有大学居然也投入了研究，像是在湖南的大学首创了烧烤研究院，他们预计要在3年之内培育1000名的专业职人。4个上18，来这5个上5号。烧烤员工一串一串烤，顾客左手一串，右手配上一杯，简直绝配。大陆这烧烤热早已延烧好几十年，而到底多热爱吃烧烤，连大学都要为此开放研究学院。近日，岳阳开放大学与岳阳市烧烤协会正式签署了战略合作协议，双方将联合成立岳阳烧烤研究院。为了培养专职烧烤达人，这烧烤研究院预计要在3年内诞生1000名烤串职人。目前，岳阳拥有超2000家烧烤门店，年产值逾20亿元，带动就业5万人。但行业整体缺乏统一标准与规范，就是因为市场需求量大，烧烤相关就业人口多。这类似考证照的模式，除了要强化本职学能，更是要把湖南岳阳的烧烤名片擦亮，与其他省份做出差异化。因为这烧烤市场在大陆真的夸张大。今年这个烧烤，旺季来的比较早，比往年的话提前了半个月。批发的商户的话，大概都在500块钱以上，如果是咱们散户的话，也在200-300。随着网红吃播、社群媒体的烤串 tag， 就算一餐吃起来比一般餐点还要贵，但大陆民众对烧烤的热爱，一次都是几千台币在买。根据中研普华产业研究院分析报告，2024年大陆烧烤市场规模预计会来到2806亿人民币，折合台币1.2兆。这惊人的数字，不止烧烤要上大学研究，或许未来出个木炭研究所都不奇怪。TVB 新闻综合报道。好，亨利护照指数在22号最新公布了全球护照的实力排行榜。那么今年的第1名呢是新加坡的护照，它总共在193国都能够免签，而且称霸全球，也就是作为第1名哦。而其实新加坡已经是连续2年都是拿到冠军了，但在去年的时候，它是跟日本还有德国一共6国并列，今年是唯独称霸了。至于在日本呢，还有南韩是190国免签，则为第2名；德国还有其他7国，则是189国免签，并列为第3名。至于我们台湾的护照呢，总共能够在139国免签，是排名
第33名。不过呢，我们台湾的排名也胜过了中国大陆、泰国还有印度。至于在美国以及英国呢，都各自倒退了一步，而且长期趋势来看呢，都是属于下滑的。那么呢，至于在阿富汗的护照，则是只有在25国能够免签，是并列为全球的最后一名。不过我们出去玩真的是要提醒大家要特别注意了，因为呢，这个在镜头转到大陆云南大理的火把节，民众是依照习俗来跳火把祈福，不过现场却出现了不少的乱象，甚至还有很多人因此烧烫伤。原来是有人自备了松香粉来助燃，让这个火焰烧得比人还要高。地上摆满火把，这火势窜到比一个成人还高。火把前方一名男子在大家簇拥下，3、2、1向前冲。跳起瞬间，周遭还有人撒起粉末状物体，火势瞬间变更大。这到底在干嘛？现场的视频显示，跳火的场景很是惊险，有人跳过去的一瞬就成了火人。7月19号晚上，在大陆云南省的大理火把节庆典上，当地的热门民俗活动认为跳火把可以驱凶辟邪，画面看来非常惊人。不少人跳过去后，虽然衣服没烧起来，但裸露在外的皮肤马上红肿起水泡。过境的时候，有7、8个人同时在撒松香，就助燃了一种东西，导致那个火势就很大，然后就把脸和手臂都全给烧伤了。本来火就已很旺，但为了让火更旺，有民众自己带松香粉往火堆撒。一名烧伤的田先生说，他身高178，跳过去瞬间，这火窜得比他还高。后续就医确诊脸部2度烧伤，头发也烧卷，在医院内还碰到一样参加活动烧伤的民众。大理市第一人民医院烧伤科透露，2天就接诊了10多例烧伤患者，他们的脸部和手脚被不同程度的烧伤。暑假一到，大陆各地除了很多观光民俗活动外，家长也会趁这时候享受亲子时光。各地游乐园挤满的人，也发生不少意外事件。消防员到达现场，发现男孩双腿悬空，被困于约6米高的滑道上，一边安抚其情绪，一边给男孩穿上带保险的救援腰带。江西九江就有游乐园疑似操作不当，导致男孩被困在6公尺高空半个小时，幸好最后获救。暑期旺季，设施使用频率高，若疏于保养注意，就可能发生意外。体育新闻这么报道。而北韩大型的滨海度假村叫做圆山葛麻海岸旅游区，在7月初才风光开幕，没想到不到1个月的时间，就最新宣布他们不收这个外国旅客了。外界现在纷纷猜测原因哦。不过有分析师就认为说，可能是因为开幕之后发现到这个需求不如预期，才会改变策略。南韩遭遇200年来最强暴雨，灾情惨重。北韩不敢大意，周日开始连3天发布大雨警报。 앞으로 내일부터 23일까지 장마 전술의 영향을 받아서 전반적 지역에서 비와 소낙비가 내리겠습니다. 尤其平安北道和慈江道部分地区降雨量高达250到300毫米，这2处正是去年7月洪灾重灾区。光是平安北道2个城市就有4000多间民宅被毁。领导人金正恩多次前往视察慰问，就怕今年又有暴雨灾害找上门。北韩当局绷紧神经，提前做好防范措施。 현재까지 전국적으로 올해 계획된 강하천 바닥 파기 과제가 90% 이상 수행됐습니다. 北韩电视台呼吁举国上下超前部署防灾的同时，对内对外政治宣传没有中断。 우리 당의 군사강국 건설 노선을 위력한 신용함선 건조로 정직하게 받들어 나가자. 官媒报道，南浦造船厂21号举行誓师大会，全体技术工人皆出席，认真聆听台上报告。 在与会人员昂扬的士气和热情下，船厂负责人誓言将在明年10月10号劳动党建党日前，再建造一艘5000吨级崔贤号新型驱逐舰，朝领导人金正恩打造现代化海军舰队的目标迈进。大秀军事蓝图之外，月初才开放的圆山葛麻海岸旅游区，更是近期朝鲜中央电视台中频频出现的宣传焦点。 근 2만 명 숙박 능력의 호텔과旅馆들이 자리 잡고 있는 관광지구에는
모든 조건을 원만히 구비한 해수욕 봉사시설들과 다양한 체육, 오락시설들, 상업 및 급양 봉사시설들이 꾸려져 있고 度假园区内除了拥有北韩境内最好的海水浴场，吸引大批民众前往消暑。 지금 해수욕을 하고 나와서 서대별로 배부를 진행하면서 들어가 보니까 연료자들이 많지 기뻐하지 물이 맑지 경치가 좋지 모연한 바다가 한눈에 보이지 내 나라가 제일입니다. 水上设施应有尽有，滑水道只是标配，还有人工冲浪池，能让游客尽情大展身手。 圆山葛麻海岸旅游区内部住宿、商场和娱乐城的神秘面纱，透过报道一一揭开。为了宣传国家重点推广项目，日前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到访，金正就是选在圆山进行游艇会谈。外界解读此举意在吸引俄国游客，但随团俄籍记者却揭露，度假村内熙熙攘攘景象全是演出来的假象。 정장을 입은 커플이 하루 종일 호텔에서 당구를 치고 있었는데 기자들이 방으로 들어간 늦은 밤에야 이들이 자리를 떴다는 사례도 소개했습니다. 그러면서 공원 벤치에서 담배를 피우는 사람, 해변에서 자전거를 타는 사람 등 강한 햇볕 아래에서 휴가객을 연기한 사람들에 비하면 俄罗斯记者直言，当时已经开放游客的海滩，周六早上空无一人，但访团下榻的饭店却热闹非凡，纪念品店和大厅酒吧清晨就营业，而且处处是演员。一对情侣打了一整天的撞球，只为等到记者们出现。他们身上过于正式的穿着，一点也不像普通游客。其他碰到的北韩客人更是特别，能听得懂。 甚至会说一口流利俄语，这些似乎都成为外国记者眼中破绽。偏让当局大费周章打造度假情境，试图吸引观光，恐怕成为反效果。 대북 소식통은 원상 갈마지구 여행 상품이 원래 1박 2일에 $100인데 내국인들에게는 김정은 지시로 4박 5일짜리 패키지 상품을 $100에 판다고 전했습니다. 再加上国内游客享有优惠，但国外旅客并无补助，价格恐怕是让人退却的原因之一。根据 BBC 指出，北韩一周的旅行费用，包括圆山3天行程，折合台币约53000元，比俄罗斯劳工平均工资高出60%左右。也许是意识到价格太硬，需求不如预期，北韩官方18号突然宣布暂不接待外国游客。 出生并在圆山长大的金正恩一直致力于推动这座海滨城市的重建，目标打造成价值换算台币上百亿元的旅游热点。如今对外开放喊卡，背后用意外界雾里看花。体育新闻综合报道。 好，现在又要谢谢在留言区的 Sway， 他说呢，平常很少看新闻，都用听的，说我声音很好认，很舒服的语调，咬字也很清楚，而且还非常好心的说，我肚子饿之后，下班后可以给我一点。 让我去吃东西，还说辛苦了，真的非常谢谢 Sway 今天的抖内哦，确实我现在肚子开始饿起来，已经开始在想我等一下宵夜要吃什么了。好，我们持续回到我们的新闻内容，我们要来看到是在菲律宾降下连日豪雨，就是因为这个维帕台风，即便说它已经减弱为热带风暴了，但是呢，它还是在当地带来了不少的降雨，甚至还有上万名民众呢是因此被迫撤离，这水一度淹到有2层楼高。暴雨狂下，水淹到成年男性的腰部。尽管台风维帕已经离开，但外围环流还是让菲律宾雨下不停。首都马尼拉在内，多地严重积水，学校和政府单位被迫宣布停班停课。 数以万计的民众被紧急疏散，但政府出动的卡车车轮也几乎整颗被水淹过，让他们寸步难行。也有居民自己搭乘临时木筏，或用充气垫带着家人离开。 Patuloy yung ating pong pagtulong sa ating mga kababayan. Mula pa nung araw ng Sabado, sinimulan na natin yung pagtulong at pagtatawid ng ating mga kababayan na stranded dito sa may villages. 目前，教堂已经被改成避难所，逃离家园的民众聚集在这里。而这场突如其来的洪灾，也让不少小贩生意大受影响。Bandang mga alas 4 po ng hapon, bigla hong lumaki. Hanggang ngayon po, hindi na po ito humupad. Diretso po yung kanyang
ng pagtaas. 虽然日常生活被影响，但这对新人还是坚持要在泡水的教堂完成终生大事。 Lakas lang po ng loob po talaga, saka po kasi marami po kasing although sacrifice na po ito itself, pero mas marami po masasacrifice kasi pag i-reschedule po namin in other day. 同样受到微帕侵袭的越南北部地区，从周二上午就开始遭遇暴风侵袭，狂风豪雨导致电力中断，当地甚至还有一座吊桥坍塌，造成4人受伤。目前，当局已动员35万人投入防灾工作，并警告中部多地恐有土石流和洪灾风险。TVBS 新闻综合报道。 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1到周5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